民进党的立委沈碧荣，互看作是参选台北市长的人选。伊最近是真拍拼走基层，今仔日第一摆甲台北市长蒋万安共台参加活动。双方点头握手致意。民进党2026年参选台北市长可能人选立委沈碧荣，甲台北市长蒋万安头一届伫公开场合共台。台北松山朱会堂25举行台北母年文化季新优台北嘉年华，6个被政要人士拢到场，现场营造选战气氛。副总统萧美琴嘛亲身出席，沈碧荣、蒋万安两个人向前迎接，敢若左右互换。恭送母娘圣驾。不过，蒋万安本身是市长的优势，庙方特别安排伊甲萧美琴做伙光桥。互人问到首都选战有希望上演君主之争，蒋万安表示专心持政。不过，致辞的时阵强调，一座伟大城市袂使干那有政治规划引起关心。一座伟大的城市，不能单是只有政策的擘画或建设的推动，更重要是人心的温暖以及彼此的守护。但是沈碧荣最近动作真多，那换新头毛型嘛，过来走基层拜会议员。萧美琴这届参加朱会堂的活动，和外界当作为了有关沈碧荣的声势。我们台湾重要的民俗宗教信仰这份安定的力量当中，能够越来越好。好，谢谢。有跟委员说建议吗？好，谢谢大家。因为刚刚下车的时候，这边应该有握手；刚刚离开在这边的时候，应该都有握到手。如果我们现在在看这整一个城市的时候，要看的当然就是整体的生态，要怎么去设计，然后让人在这边可以住得舒服。我相信这也是台北市民期待的事情。针对立营一直还未确定台北市长的人选，中国台湾联名创办人吴怡农嘛表态有意争取。沈碧荣表示，党内有真侪优秀的人才，相信选对会的机制，家己会以挑战者的角色听市民的声音。记者采访报道。